每天5分钟学会伤寒论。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经常遇到这样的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说我经常的咳嗽，咳嗽也不严重，但是老是嗓子不利，咳咳的咳，还有的时候时不时的还来点发烧、咳嗽，有的时候还有点干呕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还有等等其他情况，例如痰怎么就那么多，或者说流稀鼻涕，或者早上起来刚一起来一洗脸呐，打起喷嚏来是没完没了，等等的各种的现象，这是胃中、肺中有寒饮，有停水。那么仲景先生给了我们一个天下名方小青龙汤，就是专门解决这个问题的。问题很多，能解决的问题特别多。按我们老中医李可先生说的话，破解世界的医学难题，小青龙汤可能是一个非常重点应用的一个方剂。我们在这儿好好的学一下，看看《伤寒论》第40条说：伤寒表不解，心下有水气，然后出现了干呕、发热而渴，或渴口渴，或痢或下痢，或噎，或小便不利，或少腹满，或喘者，小青龙汤主之。这可是主之，就是没有考虑的，就用小青龙汤就很快搞定。主之没有可商量的语气，就用它，没错。你看伤寒表不解，就是我可能还有外感，叫外寒里饮。里饮什么呢？心下有水气。在张仲景条文里，心下指的就是胃中有水饮。胃中有水饮，上逆到可能你肺里头也有水饮，有停水，然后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些情况，经常咳嗽。咳嗽干嘛呢？肺中有停饮，阻滞了我们肺的宣发和肃降，把我们肺里头宣发通过我们肺里头的腺体、腺孔，一直达到体表，这个通道给堵了，让我们肺里头宣发不利了。肺里头那个停饮堵塞了我们的交通枢纽，我们人体的就有一种自我本能的行为，想通过咳嗽把肺中的停饮或者痰浊给它咳出来，所以老想着这样的咳几声，甚至有一些老慢支不停的咳一下痰，有的能吐出来，有的能吐不出来，有的时候还口渴，有的时候不口渴，有的时候下痢，有的人呢不下痢，有的人觉得这个地方噎得慌、堵得慌等等吧，少腹满或喘者等等各种辩证都有可能。不管怎么样，这就叫外寒里饮，用小青龙汤主之。然后我们看看小青龙汤的主方，就是麻黄、芍药、细辛、干姜、甘草、桂枝、五味子和半夏，这么一个方子，一共是8味小药。天下治咳第一方。尤其还有一种情况，就是我们儿童输液也好，老人输液也好，留了一个病根儿。有的时候我几十年了就这样嗓子不舒服，但是你说重吧也不重。还有人说我经常吐痰，吐起来没完没了的泡沫痰，或者鼻涕眼泪的打喷嚏流鼻涕，这种情况都是叫心下胃中有水气，有水饮，肺中有寒痰，或者有痰饮，这种情况就用小青龙汤。那么我们小青龙汤给了寥寥的8味小药，是不是把这些常年的累积了几十年的老慢支就能够搞定呢？它是通过什么原理来给它搞定的？我们记住了，治胃治肺的根本大法
就在小青龙堂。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天下无病，人人皆医。我们下节接着讲。有一句话说是求医不如求己，与其把自己的健康交给医院，还不如把自己的健康交给我们自己。那怎么办呢？就要学好中医，学习《伤寒论》的知识。有的朋友会说，中医太难学了，《伤寒论》作为经典中的经典是更难学，我学不会。那怎么办呢？不要紧，我们在每个月将从头条里头招募500名学员，我将手把手的利用每天早课的时间，带大家用大道至简的办法学习《伤寒论》的知识。想学习的朋友呢，可以点击我的头像进入主页，然后再点击私信，我将安排我的老师跟大家联系，我们共同学习中医的知识，学习《伤寒论》的知识，为我们自己和家人的健康保驾护航。好，期待同学们的参与。